你在那做梦？我鞋子掉了，我跌倒痛。那你叫小熊是？小熊说叫三声小熊就可以来帮忙你是吗？对啊。那小熊早就已经回家了好吗？我教你，你要叫什么就有人来帮你。好。你要叫美丽的君君仙子啊，美丽的君君仙子啊，美丽的君君仙子啊，这样我就会帮你。要不然你现在在干嘛？好啊。好。美丽的君君仙子，我自己来。对，就是那么不想叫就对了，是不是？啊，你真的就一只鞋啊？因为我那个玻璃鞋掉在，然后王子要来找我。可能没这回事哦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欢迎我们第5组阿文的小毯子。阿文有一条七彩的小毯子。当阿文还是小 baby 的时候，他就有这一条小毯子，所以阿文非常喜欢它。不管是在家里、在外面，或者是在走路，阿文都一定要带着小毯子。我去哪里，小毯子都要跟我到哪里哦。不管是橘子汁、巧克力，还是冰淇淋。我最喜欢吃冰淇淋的，小毯子也跟我一样哦。有一天，隔壁阿姨忍不住说话了。你们看，阿文还在跟他的小毯子玩呢，怎么会这样呢？不行不行，我要去找他的爸爸妈妈聊聊。哎，阿文的爸爸妈妈，我有事想要跟你们说。好，你们看看你们家的阿文，看看他还在跟他的小毯子玩呢。你们没有听过毛毯小精灵的故事吗？没有哎。好，我说给你们听，再教你们怎么做吧。就是从前有个毛毯小精灵。到了傍晚，阿文，如果你洗澡时把小毯子放在柜子里，洗澡出来后毛毯就会不见哦。但是毛毯小精灵会给你很棒的礼物哦。是你最喜欢的礼物哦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真的是我最喜欢的礼物吗？真的。好吧。阿文皱着眉，将小毯子放进柜子里。当阿文洗完澡出来后，他看到他的小毯子还在柜子里。你们看，小毯子还在柜子里耶，怎么会这样啊？他从柜子里拿出他的小毯子，将它塞进他的裤子里，对着爸爸妈妈说：“爸爸妈妈，你们骗我！你看，小毯子还在啊。难怪。天啊，你怎么把你的小毯子塞在裤子里面啊？小毯子好臭好脏哦。小毯子又破
阿文不管去哪里，都把小毯子带在身边。有一天，阿文在花园和小毯子开心地玩着。来散步的阿姨看到阿文，小朋友，你们看看阿文，他还在跟小毯子玩呢，是不是我的方法不好呢？我还是去跟他父母讲讲吧。阿文的爸爸，阿文的妈妈，你们在吗？来了。你们看看你们家的阿文，他怎么还在跟小毯子玩呢？对啊，我们讲了很多遍，他都没有在听哎。那我们一起来想办法好了。好啊。有了，你们有没有试过偷醋的方法呢？没有哎。那我来跟你们说，你们再回去弄给他吧。好。晚上，阿文，怎么了？赶快去洗澡喽。好吧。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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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跑跑出，跑跑出，跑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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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出，跑跑出，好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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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天哪，这小毯子也太臭了吧！趁阿文还没有洗完澡之前，我先把它藏在地方，不要让阿文找到好了。但是，我该藏在哪里好呢？啊，藏在这里好了。哎，怎么那么臭啊？过了一会儿，阿文洗完澡出来后，好舒服啊！我的小毯子。奇怪，我的小毯子怎么不见了？怎么不见了？小毯子，你在哪里呀？小毯子，你到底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不要隐藏你自己。我看到我的小毯子了。奇怪，它怎么闻起来怪怪的？我想到好办法了。于是阿文把小毯子搓一搓，甩一甩，闻一闻。好像好一点了耶。虽然小毯子还是有一些怪味道，但是阿文一点也不在乎。最喜欢我的小毯子了，我要每天都抱着它，还要披着它，还有我要跟它一起出去玩。爸爸，你看阿文每天都带着小毯子都要上学了，这样怎么办啊？对啊，阿文，你不可以再带小毯子上学喽，这是很不好的习惯哦。我为什么不可以带着小毯子上学啊？我不管啦，我就是要带小毯子上学了。阿文听了，用小毯子遮住脸，伤心的哭个不停。啊，妈妈想到一个好方法哦。什么方法？那阿文现在把小毯子借给妈妈好吗？好吧。看妈妈变一个魔术。妈妈把小毯子变成了好多好多条的小手帕。那现在阿文要跟着我一起念小口诀哦。好，小手帕一大堆，擦擦眼泪，擦擦嘴。那大家现在跟着我一起念一遍好吗？好。小手帕一大堆，
在不管阿文走到哪里，身上都带着一条小手帕，也不再吵着要小毯子了。